like good day， 快要入睡难得放假，感觉特别珍贵，拉高分贝跟着音乐的旋律，我只想让假期延续，已经躺到快要没力，饭局推掉想回避，你全心全意享受这氛围这么随意，没力气人都有多事的，有点感冒我生懒都病了没差脑袋全部空白，哎，没差今天都不用 line， 哎，连刷 IG 全部删掉，把手机关掉，今天不看现实动态，别再烦恼扎的就像野草，没差我的放松时间依然在这没少，窗外的落叶看起来特别美好，别让假期破灭，我先几个人水草，回答都想去兜风，只要远离人群不用沟通，天亮没睡怎么颓废，我只想让世界 take it slow，在梦里实现这个梦，还想在梦的时间也开启放松状态，脚步开始放慢，时间到了是时候让我叫点外卖， Why so solid， 其他烦恼都先烧的，价值一点一点在减少，眼睛还是一直盯着电脑，我们都在慢慢变老，脑袋跳出讯息那是警告，算了先放空，反正那些无关紧要，躺在床上一整天，即将在五分钟后开始，请各位尽速入座，表演即将开始，谢谢大家。